大家好，我是贾医生。在临床上有很多这种慢性咳嗽的患者，有很多患者呀，他这种咳嗽往往不是这种肺的原因，有可能，反而呢是其他的脏腑出了问题。那么今天呢，给大家介绍这一种咳嗽，叫胃食管反流性咳嗽，它呢就是由于我们这个胃造成的。它呢主要是由于这个包括胃酸胃内容物反流刺激所导致的一种慢性的咳嗽。在这个慢性咳嗽的这个患者当中大概呢，据统计有10%到20%的患者是由于这个胃食管反流所导致的一个咳嗽。那么中医上对这个病有没有一些认识跟理论依据呢？实际上早在这个《黄帝内经》这个时期对这个病呢，它就有一些论述。中医上说，这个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由此我们可以看出，中医上认为引起我们咳嗽的这个原因，不单单有可能是肺包括这个胃包括这个肝，包括这个肾都有可能引起我们的一个咳嗽。那么中医上把这种胃食管反流性咳嗽呢，一般是归到这个胃咳或者是食积咳这样一个病名当中。那么中医上认为产生这个病的主要的原因呢，主要是由于这个我们的这个胃气上逆，然后肺湿宣降所导致的。所以说我们在调理的时候不单单要调理我们这个肺来治疗咳嗽，还要调理我们的胃。有些时候呢，我们还要进行一些疏肝的治疗方法。最近呢，就接诊了这样一个慢性咳嗽的患者，他的就是一个胃食管反流所导致的一个慢性咳嗽。除了典型的这种慢性咳嗽的表现以外干咳，然后呢，有些时候呢会有一些痰，但是总体来说，这个痰的量呢不算特别多。有明显的这个胃部的一些不舒服的症状，包括这个经常出现这种犯呕恶心，包括一些胃胀反酸这些情况。尤其是自己吃东西吃不对了之后，比如说最近他多吃了一些南瓜土豆、红薯那么这些容易产酸的、容易这个胀气的食物，那么这个咳嗽呢就变得更加严重。那么给这个患者调理的话，所以说就着眼于这个肺跟这个胃这两个方面呢一块调理。那么给这个患者用上的就是半夏泻心汤，来辛开苦降调理他这个胃肠道。另外针对他这个咳嗽呢，用上这个紫菀、冬花，这个呢就是降气来止咳的一组药物，包括这个枇杷叶还有竹茹来进行降逆止呕，还有这个悬浮花、代赭石，因为肺气它往上这个冲胃气就要降这个肺气，那么这里一组药物它也可以有效的去降我们的这个肺气。另外还为了梳理它这个整个这个中焦包括这个上焦的这个气机的话，给它用上了这个柴胡包括这个香附枳壳、佛手，来梳理它这个中焦跟这个上焦的气机来进行治疗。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种胃咳胃食管反流性咳嗽的一个情况呢？从中医上理论来说这些患者往往就是跟饮食有很大的关系。饮食呢经常不规律，比如说经常吃一些这种辛辣刺激的东西导致我们的这个胃部受损。当然呢，也有些人呢是由于本身的我们的这个脾胃虚弱了，脾胃虚弱以后那么我们这个胃就要出现一些问题出现一些，比如说该这个通降的时候它降不下去了本来说我们这个肺它是为华盖，它是一个输布水液的一个脏器，它应该往下降来布展我们人体的津液，而这个胃呢，它是一个通降的一个脏器，往下走。当这个胃出现这个异常以后，它不往下走了，它反而往上走，引起我们这个肺的一些情况，导致这个肺气上逆，所以引起我们的咳嗽。另外这种慢性的咳嗽胃食管反流性咳嗽，也有些人呢跟我们这个肝气不舒也有关系。因为肝呢在中医上认为它是一个调理我们的气机的一个脏器。当这个肝气通畅的时候，那么我们的人体的这种气机不管是往上往下或者是往两边，那么都是通畅的。当这个中焦这个地方郁结了，肝气不舒了，
那么我们的这个气机啊，整个呢它也是紊乱的一个状态，也有可能引起我们的这个咳嗽的一个情况。所以说啊，针对这种胃食管反流性咳嗽、胃咳，一般情况下就要着眼于一个方面是调理肺，另外还要调理胃，有些时候呢还要适当的进行一下疏肝来进行治疗。